养一只懒到发霉的小狗是什么体验？大家都知道，我家有只发霉小狗，就是这位侧躺着脚脚并不上的这位，真的只有它并不上哦。小懒猪还躺呢，我可把你懒到发霉的事告诉云家长了哟。先说遛弯，这小懒猪没溜的几分钟就咬绳子不走了，要么就自己找个椅子贴贴。瞧瞧这底下，一会儿过去一只小狗，小海米，你去旅行就更不用说了，山顶上趴着，海边趴着，不是被拖着，就是被提着。不过小懒猪也有用处，可以拖住一出门就过分活跃的奥丁小野马。